下去，给它颜色，要做什么呢 ？F， 有没有？啊，这边 F F 零 F， 好，确定。这边的话呢，就下面的颜色全部都 F， 一二三四五六，好，白色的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范例看到的就是我们最后的结果，上面呢是粉红色，下面是白色，就是我们要的，所以确定。好了，做好了。最后的话，你就把它存档。特别注意哦，存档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存成什么格式呢？档案类型的话呢，它要求我们一定要存成什么呢？有没有？存档的名称叫做0105.gif 哦，所以这边一定要存成 gif 哦，有没有？找 gif 看到哈 ，gif。然后这边的名称叫做0105。好，那特别注意哦，存在哪里啊？存在哪里呢？找一下 web 01的什么呢？因为图嘛，所以要放在哪里呢？一定特别注意，只要是图，一定要放在 images 里面，哈，这样就好了。01，记得第一个动作 gif， 第二个动作0105，第三个动作放哪里？好，三个地方一定要都注意到，不然的话呢，哈，你到时候图放哪里你都找不到了。好，特别注意，按一个储存，确定。四，完成。好，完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那 index 我把它打开来，哈，我如果要加这一张图的话呢，我就直接看一下，我刚刚放到 images 里面有没有这一张图？0105有吧，对不对？拖拉进去。放上去，再把它置中，完成，得分了，好，这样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再把它储存就好了，好，好，重点回顾，开心影像，使用者制定100/150，确定，比例放大到300，打字标楷黑色标楷底32好了，30/30都可以，点一下，社团介绍，输入完毕以后的话，移到中间，再利用挑选工具背景点一下，编辑填充12，哦，确定，这样就得分了。存档三步骤 ：GIF、0105、Web 01的 Images， 最后再把它拖拉过来。好，画面还给各位哈。